第48章7万。博越深圳公司，此时的气氛真的紧张到了极点。今天来深圳公司参加精英交流的领导包括博越科技华南大区总监沈大明、广州公司商务总监王飞，以及佛山、中山、江门、东莞等几个分公司的老总。参加交流的商务代表则清一色都是华南各分公司的销售工程师，可以说来的高手、精英。事先谁都没有想到，在最后一天，广州分公司和深圳分公司的业绩竟然一下变得如此焦灼了。尤其是最后的这2个小时，冠军之争如同进入了 NBA 球赛的最后30秒。广州总监王飞和深圳商务总监周光华两人开启了尿遁模式，两人频繁上厕所，其实是偷偷溜出去打电话。深圳公司的商务经理开始一组一组的亲人。时间到了7点过，深圳公司在外面没有回来的业务员已经非常少了。深圳公司的业绩从129万一路往上走，到现在134万了。但是广州公司的业绩到了135万，硬是压深圳一头。7点15分，深圳公司巴布、唐洪哲和方柔回来，他们一人拿了一张单，让深圳的业绩冲破136万，一举破了广州。深圳公司瞬间变得嘈杂起来。这是10月份深圳的业绩第一次超越广州，实在不容易啊！而且这个时间点离10月业绩截止只有半个多小时了。深圳公司似乎一下有了锁喉的希望。周光华竭力的装作平静，但是还是忍不住尿遁。他出去到吸烟区给自己点了一支烟，然后给马从敬打电话。马从敬，如果这一次我们赢，你巴布站头功。老周。周光华挂掉电话。广州商务总监王飞迎面向他走过来，王飞也点了一支烟。王飞道：小兔崽子们还是给力，刚才我们又搞了一张4万的大网站单，呵呵。周光华本来推笑的脸直接冰封。深圳公司超越广州5分钟不到，广州的反扑就一下定了局了。周光华哪里还有心情抽烟，他把烟头摁灭了，阴沉着脸走回去。刚才一片嘈杂兴奋的现场现在鸦雀无声了。很显然，广州公司的业绩在内网上刷新了，深圳公司刚刚燃起的希望就这么被冷冷的扑灭了。没有时间了，而且业绩差了3万，一张单也搞不定。一部高雁那边的业务员全部回来了，二部人也到齐了，外面没有人了，拿钱回来的希望无比的渺茫了。王飞一直催是不是可以开会了，周光华犹不甘心，装聋作哑，装作听不见。7点40分，华南大区沈总道：老周，时间差不多了，不要怠慢了这么多客人，开会吧。周光华长叹了一口气，站起身来。就在这个时候，巴布马从敬忽然冲了出来，道：等一下，还等5分钟。周光华道：马从敬，你想搞什么名堂？马从敬刷一下抓过一部销售电话，按下面提键，拨了一个手机号码，忙音1声2声，对方接听。喂，马从敬吼道：陈斌，你死在哪里去了？还能不能回来？我到楼下了，不是8点开会吗？你他妈快点滚上来！电话那头没有回应，所有人听到了，叮一声，这是电梯的声音，100多号人都往下了门口的电梯间。我站在电梯里面，抬手看了看手表，终于可以长吐一口气了。我手上拎着的包很重，7万块钱在04年那个年代真的是天文数字，太多了。我之前从来没有一次亲手拿过这么多钱，这些钱把我的业务包塞得无比的丰满，而成功的喜悦则更让我内心有一种丰收的沉淀。电梯到了19楼，我走出电梯的一瞬间，就感觉到了一股紧张的气息席卷而来。我进到公司，灯火通明的办公区黑压压的挤满了人，这些人都一个动作，那就是盯着我。我扫了一眼，看到了很多陌生的面孔，我知道这些人应该就是来自华南地区其他城市的商务精英。我风尘仆仆的从珠海回来，一路车马劳顿，所幸没有迟到。陈斌，马从敬喊我，我一笑，加快脚步走向了巴布所在的区域。马从敬鬼精一样的人，他看我的样子就知道我搞定了单，所以我站在办公区的门口的时候，他已经把硕大的锣锤拿出来，当当当几声锣响，然后巴布所有人齐声高喊，一飞冲天，巴布最棒。然后我被一帮兄弟们举起来抛到了空中。然而这个时候其他的人都没有动，因为所有人都不知道我签的单是什么。广州公司现在超过深圳公司3万业绩，3万这可是超大单，一家公司一个月签这种单也最多就1-2单，这还必须是广州深圳这样的1级分公司。2线城市的公司签超大单的概率更是凤毛麟角，有些分公司1年都出不了这么大的单。但是此时的周光华却已经一扫之前的颓势了，整个人又活了起来，笑面虎的姿态又摆了出来。他笑盈盈的对王飞道：王总，真的是精彩总在最后啊，我也没有想到今天我们这个精英交流会还没开始就这么精彩，哈哈，我觉得我们这一次交流一定会非常成功。王飞也不是善男信女，一看周光华这姿态，他心里不由得咯噔一下，他站起身来冲我喊：小伙子，马上业绩截止了，你还是把单交了吧，让我们看看你拿了多大的单回来。巴布的兄弟们放下了我，
我刷一下把业务包拉开，这个时候所有人都往我这一边靠拢了，大家翘首以盼的等我打开这最后的潘多拉宝盒。我拿出一沓沓的100元大钞，方柔表情夸张的数着数字，1、2、3、4。他数到4的时候，全场爆发出巨大的喝彩声，现场像是一锅炸开锅的水，沸腾了，赢了，赢了！深圳公司血战到最后，终于战胜了广州，这是2004年全年第一次深圳胜广州。这一刻，深圳公司所有人心花怒放，欣喜若狂。接下来所有人帮方柔一起数，5、6、7，整整7万。